屏东这个基隆市乡靠近社区呢，还是系种传统嘅长菜果子。那今年这只因子产量提高多，造成家事落台价。社区讨论董桥了后呢，是决定进行产业转型，所以呢，起点同了长菜果子拍照做档档。你这些路又脆又香甜，到屏东一部分期间系真萧条。将切好的番薯、番瓜同几条的面条的空叶片，举起地杯行边走，然后一叶空叶片干的地杯在缝起叠上表条的，也就会进前在平农业博会卖到相当好的长菜干，加平沙起杯将上线蔬果加工来卖，主要是因为各菜市场过接价是唔稳定。我们一些农产品有时候都会面临滞销的问题，所以说我们社区发展协会的干部，我们就是开会讨论说。我们以我们那个蔬菜干作为我们的社区产业。一开始决定来做长菜干，沙起是吃过几下种作物如是派黑，最后因为番薯、番瓜叶的作物的水分少，同时杭州过后还做的保持本身的香甜口感，故所能通人沙起面中开始量产。是自然的那种甜啊，吃起来又是脆脆的，就是它不像炸物那种会有油腻感。它是那种烘干的那种，就是很清脆、很爽口、很好吃。是不是能够符合现代人需求的那个健康的部分？我们也会一直在协助社区做这部分技术的整理，这样。除了药物检验同营养成分剖析以外，也向辅导传统沙棘转型的屏东燕农在沙棘办公室，也将转型同沙棘就长菜干的包装形式进行讨论。希望以现代化的视觉设计，比产品创造更好的销售成绩。下届新闻陈文廉屏东报道。